黑着走。哇，漂亮！他说等一下我们还要过河哎。白话，濮阳话，哎，白话跟濮阳一起好看。对啊。小花，就开个窗户看一下外面。嗯嗯。拍了没？对嘛，这样才漂亮嘛。对啊，看到吗？我你是不是也是我女朋友？在照片上是吧？看什么？好看，好看，前途，前途。马龙，啊，拍了没有？你不会坐后面往外面看吗？我们在偷渡，不寻常路。他说我们在偷渡。